我没有做的事情，为什么我要承认？你是放话，人天定人物，请所有人都以为自己是法官帮他定罪。这件事情我们管定啊！这四页都有提到秘密证人的说辞啊，你们看得清楚吗？如果尤巴是他杀，那凶手会不会是尤世涵之外的另外一个人？我在做了一个实验，想知道小调到底在搞什么鬼。你刚刚凶手是谁？是我做的，我不小心杀了我爸。每周六日晚间八点，东森戏剧台《王牌辩护人》。大家好，我是叶星辰，订阅东森创作 YouTube， 一起支持王牌辩护人。